一冷怒我。我们介绍 PDF 编辑器，这是一个可以在浏览器访问的 PDF 编辑工具。首先，我们演示一下它的使用过程。比如，我们随便选择一个 PDF， 然后呢，这里又可以进行编辑。比如说，在这里写上 highlight 重点。编辑完之后呢，可以点导出 JSON、CSV 或者 Word 文件。比如说，我们导出 Word 文件，导出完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展开。这是 PDF 导出的 Word 文件。接下来我们演示本地部首的方法。首先，我们下载代码，克隆或者直接 download。并按照它的说明文件这些命令，最后我们直接运行程序，这里就会在浏览器中打开前端界面。